第二天我们要去迪士尼，我今天的头发超级飞头。对，那这是我们的饭店的2楼，饭店2楼有全家，买水。今天又是活力满满的一天，耶！出发。耶！我们现在在排里面要进去通关的地方，然后现在超热的，我们没有带雨伞来遮阳，人超多，超多的人，等一下就会看到迪士尼马拉松大赛了。我进来啦！进来迪士尼啦！耶 ！Hello， 好开心哦，好漂亮哦！看，哇，里面超好看的，超美。妈咪，弟弟嘞？这里是市集，我们现在进来，人超多，超级无敌多，前面城堡。麦克风没有电，所以这一段就由我来配音啦。我们头上这2个发箍是一个超热心的阿姨给我们的，真的超感谢，因为这个发箍让我们超融入这个气氛的。我们现在在排的是东京迪士尼最有名的美女与野兽，队伍长到从刚进去的中庭就开始排队。我记得好像大概排了1个多小时，它的位置在这里，可以看一下。这个城堡超级漂亮的，是粉色的城堡，满满的梦幻少女心。我觉得东京迪士尼的3D 投射效果真的超强的。在看美女与野兽的过程，没有佩戴3D 眼镜哦。但它的实体感就超强，我都快要以为是真人在扮的那个贝尔跟野兽，尤其是那个野兽变成王子的那一刻，真的超帅。接下来就让大家看看内部吧。我们进到室内了，超漂亮的。他的那个好朋友会摇尾巴哎。我们的船来了耶！不是mademoiselle。野兽
超值得看的，大推，确实大推，大推。整个故事内容都看完了，在短短几分钟里面，真的有一种很感动的感觉，好好玩哦！我觉得里面超身临其境的，他把整个故事从头到尾讲述一遍，然后感觉真的在他们的故事里面，在跟他们看他的整书都看完了。刚刚我还看到那一开头还有他们两个对话，我觉得超酷。最后呢，最酷的是野兽变成王子那一瞬间，那个投影，我本来觉得它是一个玩偶的感觉，但它竟然是投影，然后就整个变王子，真的超酷。我们现在上巴士啦，超酷的游园车，妈咪，弟弟。我们要游园一圈。我们在城堡下面，哇，城堡超漂亮的，真的是第一次来迪士尼，真的超兴奋，真的细胞超活跃。这一次是40周年的城堡，真的超漂亮。这就是我们刚刚坐的车子，我们刚刚也是这样绕圆绕一圈，哇哦！3D 的电影院，不太确定里面是什么内容，应该还不错，可以去看看。哦 Thank you. 刚刚整个故事真的是超酷的，他就一开始就是一个唐老鸭，然后开始他的旅行，然后全部都有很多公主，有那个阿拉丁，然后还有小美人鱼，然后还有狮子王等等的，然后很多元素的组合的歌曲，然后就是一整个路就是他在找他的那个魔法帽。但是你知道超酷的就是它里面整个感觉不只是3D， 它连风都有，甚至连水都有。那个水一泼，然后我们身上都喷到水。它烤面包的时候就有烤面包的香味哦，整个超酷超赞的，我觉得大推。然后我刚刚买了一个美女与野兽的盒子，我超喜欢的，它是一本书，耶，里面是饼干。另外补充一下，米奇最后一幕，米奇把它踢到我们的后面，然后踢到我们后面，我想哦就结束了，然后就我们往后看，它是真的一只整个屁股在后面，唐老鸭露出它的屁股，然后还有强烈开的那种。整个就真的超珍惜，然后每个东西飞过来的时候，眼睛都会这样眨，然后往后退。哎，这个皮皮球！我们现在做3个游戏，真的都超赞的，都不惨的，其实。我们要下去了，拜拜。我发现他们这里的鸟完全不会怕人，连麻雀的完全都不会。途中请不要上。我们到小世界，耶！我们上船啦，等下要出发。耶！我们的午餐，我们将要去坐火车。听到前面火车来的声音了吗？来了。我们上车了，耶！我们在我们这一节的最后一排。中间那一个。ゴールドラッシュで賑わっていた頃、鉱山鉄道の要到啦！本日はイエスタンリバー鉄道をご利用いただき。Hello。这间店好粉哦，就我今天穿的都一样，粉嫩的。我们要看游行，拜拜。
击的迪士尼乐园哦，大家敬请期待吧。最后也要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并追踪我的IG哦。